奥斯康彦的名字听上去或许有些陌生，但他却是亚洲球员远赴欧洲征战的先驱者和开拓者。1977年，奥斯康彦加盟德甲科隆，他就此成为了历史上首位亮相德甲的亚洲球员。奥斯康彦在德甲的第一个赛季，身为中场的他就贡献了四粒进球，帮助球队收获了那个赛季的德甲冠军和德国杯冠军。随后的赛季中，他又跟随球队一起亮相欧洲冠军杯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在1978-79赛季冠军杯半决赛首回合中，身披14号战袍的奥斯康彦为球队在客场打进一粒价值连城的绝平进球，这帮助球队3-3战平了当年的冠军杯得主诺丁汉森林。奥斯康彦的名字总是与创造历史紧密相连，他是第一个夺得欧洲五大联赛冠军，第一个在欧洲冠军杯取得进球的亚洲球员。如今虽然沧海桑田，风云巨变，但这样的成就放在今日依旧耀眼瞩目。当日本海外球员遍地开花，那个勇敢迈出留洋第一步的先驱奥斯康彦更应被历史长久铭刻。某种程度上，是他引领着亚洲足球的涓涓细流开始汇入到欧洲足球的汪洋大海，这正是奥斯康彦无可替代的先锋价值。